好，节目开始之前呢，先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，就是我们的趣味医学科普节目《医健解压缩》回来咯。第二季第一集呢，昨天已经上线了。那我觉得比以前更好笑，也更好看。还没看的观众呢，看完国际大风吹之后，要记得赶快去追进度哦。那今天影片最后再补上我个人的心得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。每礼拜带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。台湾呢的 COVID-19 疫情最近是一路飙升，不过在疫苗覆盖率已经够高的考量之下，政府防疫政策逐渐转向与病毒共存。那在此同时，中国仍然是全世界极少数坚持清零政策的国家。一线大城上海从3月底以来实施封控，到现在已经超过1个月了，终于有部分地区微解封。但4月一整个月传出医疗系统崩溃、民生物资匮乏等等的乱象，甚至还发生确诊但是还活着的75岁老人竟然被放进尸袋，差点被送去火化的荒谬事件。殡仪馆的工人说没死，在动。哎呦，真是的，世界上有这个事情。但上海疫情还没解除，首都北京也在劳动节前夕传出疫情上升，北京会封城的可能性顿时掀起一波恐慌情绪。尽管截至5月5号，北京没有封城，但不禁让人质疑，连一个病例都不能容忍的政策，目前为止带来什么样的代价？中国政府又为什么这么坚持要动态清零呢？五一劳动节前后，中国有长达5天的连假，本来是旅游度假的旺季，北京街头却显得有些冷清。原来就在连假开始前一晚，北京突然宣布，连假期间包括电影院、健身房等等娱乐场所通通暂停关闭，娱乐表演也全部暂停，餐厅只能够外带，不能内用，而且出入公共场所、搭乘交通工具都必须持有48小时以内的核酸检测阴性证明，而连假之后也要有48小时的阴性证明才能够回去上班。我们本来想去一些地方旅游去玩，然后呢，现在看到这个病毒特别严重，就只能待在家里，或者是在家里进行一些体操活动等。北京突如其来改变规定，打乱大批民众的放假计划，社区平台上出现困惑、错愕甚至愤怒的情绪。有人质疑上个公厕也要做核酸吗？有人担心检测点大排长龙，非常的扫兴。也有人骂这就是封城啊，只是换个说法而已。那在收紧政策之前呢，其实北京在6天内出现100多个病例，民众担心上海的景象在北京重演，有人呢开始囤积物资，也有人疯抢冰箱、冰柜，甚至有人想开车到外地躲封城。不过也有人认为，北京政府警觉心够，应该可以避免疫情扩大。相信北京政府肯定不会说像上海那种，就是因为可能有一些管控当时的一开始的可能有些松懈，原因导致的这种情况发生。然而，北京疫情在连假期间却持续升温，从4月22号开始，每天的新增病例都微幅增加，到了5月5号已经累积500多起病例，其中200多起出现在最繁荣的朝阳区。官方下令全区尽可能在家工作。而为了避免病毒流窜，也先后关闭64个地铁站。官方表示，这一波疫情的确诊总数已经超过2年前北京疫情首次爆发的新发地市场群聚，形势相当严峻。那如果北京也走到封城这一步，冲击将会难以想象。上海2500万人面对超过50天的封控生活，大量人口抢不到民生物资，被迫挨饿，蔬菜水果价格飙涨好几倍，需要急救的病患延误抢救时机，甚至传出不堪隔离的大学生跳楼结束生命，都累积了大量的民怨。
那除了直接冲击民众生活之外，经济活动陷入停摆的隐形伤害也相当可观。上海、吉林、江苏等大城风控区的服务业营收大幅锐减之外，很多制造业停工也已经造成供应链的问题。中国国家统计局4月30号公布4月份的综合 PMI， 也就是可以反映制造业景气的采购经理人指数下跌了6.1个百分点，来到42.7%，创下2020年3月以来的新低。那换句话说呢，最近这一波疫情对企业生产经营的冲击，已经跟2020年初疫情刚爆发的时期差不多了。中国人民银行货币政策委员会委员王一鸣也说，中国2022年第一季经济成长无法达成原本预期的5%以上，主要是因为疫情多点爆发，还有俄乌战争影响，而这些因素还会持续到第2季，让经济面临比较大的下滑压力，必须有效控制疫情，才能够有机会达成中国全年经济成长5.5%的目标。在疫情地区采取局部的严格的防疫措施，保证全国大部分地区和人群的正常生产生活，是符合成本效益的。那为了稳住经济，上海呢在疫情还没有完全清零之前，就已经实施复工复产。深圳直接向市民发放消费券，甚至被压抑已久的房市管制措施也获得放松了。目前中国流行的 COVID-19 病毒其实也是以 Omicron 变种病毒为主，那虽然传染力强，但是重症率和死亡率比之前的变种要低。那从欧美到亚洲的新加坡、南韩等国家纷纷从去年开始放松管制措施，走向共存。与其不计代价追求清零，中国是不是应该要考虑稍稍放松管控呢？官方并不认为。我国是人口大国，地区发展不平衡，医疗资源总量不足。如果放松疫情防控，放任病毒传播，势必会在短期内造成大量人群被感染，进而出现大量重症和死亡病例。研究中国政治和社会的英国牛津大学教授蓝梦玲指出，从2020年疫情爆发以来，领导人习近平就一直坚持清零政策，目的呢是展现政府把人民的健康摆在第一位。那如果中国能够压低重症和死亡数，更能够跟西方民主国家有所区别，尤其是在美国新冠死亡人数直逼100万人的此刻。那为了证明这一件事情呢，政府甚至不肯进口西方制造的 mRNA 疫苗。然而 Omicron 让疫情难以完全扑灭，也让强力风控手段显得既代价高昂又徒劳无功。政府尽力保护人民这一套说法，在上海封城这段时间引发前所未有的质疑声浪。旅美中国时事评论员邓玉文则是指出，习近平在上海封城争议最大的4月份，尽管依然强调疫情必须要清零，却完全没有在任何公开发言中提到上海，没有试图安慰怨声载道的上海人。邓玉文认为，这并不代表他没有处理上海的抗疫工作，但却是有意识的跟上海保持距离，避免卷进这个烂摊子。他的动机呢，应该跟今年下半年俗称20大的中国共产党全国党代表大会脱不了关系。外界普遍预期，即将在秋天举行的中共20大将会推出新一届的中国领导团队。那其中，从2012年以来，已经担任10年总书记，也就是最高领导人的习近平，在2018年修宪废除国家主席任期限制之后，很可能会打破惯例，寻求第3段的中共总书记任期。加州克莱蒙特麦凯纳学院的中国专家裴敏欣教授就认为，长期封城带来的经济损害和民怨应该不至于影响习近平追求第3任总书记的目标，但可能会打击他的政治地位。而中国欧盟商会主席伍德克则是预估，在20大之前，习近平不可能放松清零政策，以免打脸过去2年以来以防控疫情为傲的政府立场。但是呢，为了维持颜面而反复严格封控，恐怕也代表社会面和经济面的冲击将会持续下去。各位大风吹，我们下回见。
好，最后回来聊一下影片开头提到的趣味医学科普节目《医健解压缩》。跟第一季比起来啦，我们大改了节目的视觉设计，变得更现代、更好看。而且呢，比起上一季比较强调医学冷知识，第二季节目会从每个人都有感的健康问题下手，像是昨天的第一集，告诉大家酒量其实不能练，也是颠覆了我原本的认知啦。我也是看完才知道，哦，酒量是真的是天生的，练了也没有用。所以呢，看来我一辈子就只能浅尝即止啦。这不是重点，重点是接下来每个礼拜五晚上7点，最新一集的意见解压缩都会举行首播，记得要准时上线收看哦。对了，如果对今天的影片有什么样的想法，希望得到我们的回应的话呢，记得在留言区用汉威跟你说这个 hashtag， 我们呢就会挑一则来回复。那最后呢，要感谢所有付费支持我们的频道会员们，尤其是每一位干爹干妈等级的会员。如果你觉得今天的影片还不错，那么请帮我们的影片按赞、订阅频道、开启小铃铛，接收所有通知，就不会错过我们的最新内容喽。